颖宝搭照片了，令人感动的新行程。赵丽颖六月将助力公益活动。颖宝搭照片了，令人感动的新行程。赵丽颖六月将助力公益活动。明星做公益，不但是自己对国家的贡献，对社会的回报，也是作为公众人物对自己影响力的正确打开方式，传播正能量，有你有我。今年1月8日，2018新浪微公益颁奖典礼将在北京举行。典礼以携手2018为主题，颁发2017年一系列的公益奖项。2017年度十大最具公益影响力明星就是其中一项，而我们的颖宝就榜上有名。2017年8月23日，赵丽颖身着张弛设计的公益 T shirt 为巴沙明星慈善夜为爱助力。2017年8月8日，韩红爱心慈善基金会官博发文感谢颖宝为其发声支持。无论是戏里善良正义的楚乔大人，还是戏外百忙之中抽身为公益事业发声，他都是正能量的偶像。2017年8月9日，赵丽颖在自媒体平台发布内容为灾区祈福祝平安。2017年6月，赵丽颖参演《光荣与梦想：我们的中国梦》系列公益片。那么，最近颖宝有什么新的活动吗？5月9日，广告博主赵丽颖发布了品牌主办的海报，为公益活动做宣传，是尽职尽责、诱人美、亲善的代言，没有错。不过，关爱过青春期留守女童之后，希望颖宝宝也能关爱一下留守虫子们，虫子们需要新鲜的颖宝宝来续命。重点是公益活动后，有虫子再次公益活动主页上发现了不得了的事情。活动信息显示，六月赵丽颖将亲临现场，为留守女童实现心愿。可以见到新鲜的颖宝宝了，不仅仅是留守女童，留守虫子们也要开心到哭泣了。被问与谁搭档最默契，赵丽颖只说了四个字：网友，活该你火呢。说起赵丽颖，我想大家肯定不陌生，作为当今最受欢迎的小花旦之一，赵丽颖的一举一动也是颇受大家关注。不过赵丽颖还是凭借着耿直的性格、良好的演技、出色的作品征服了观众。从陆贞传奇到花千骨，从何炅霍建华到林更新，与赵丽颖合作搭档的太多太多了。虽然每一次合作粉丝都希望能和其中的走到一起，但是每次赵丽颖都是洁身自好，鲜有绯闻。前不久赵丽颖在参加一次节目时被问及从胡歌到霍建华等你与谁搭档最默契，只见赵丽颖想了想直言道：都很优秀。对于此回答，网友们也是纷纷调侃赵丽颖：活该你这么火，难道这就是你单身的理由吗？小伙伴，你觉得赵丽颖合作最默契呢？